一道酱香浓郁的酱牛肉是如何炼成的？最好选用这种牛腱子肉，牛腱子是牛大腿活动量比较大的肌肉。对半切开后，里面肉里有筋，筋肉纵横，最适合拿来做酱牛肉了。先用竹签扎一扎，加清水没过，浸泡1小时去除血水，加姜片、葱段、盐、花椒、料酒，来一个全身按摩，放冰箱冷藏腌制1晚。第二天咱把腌制好的肉冷水下锅，烧开后撇去浮沫，捞出牛肉。这时把干黄酱和甜面酱各3勺放入碗中，加水稀释化开。另起锅倒入牛肉，加入八角、花椒、桂皮、香叶、丁香和小茴香、老抽、生抽、几颗冰糖，还有葱和姜，调好的酱汁，加水没过牛肉。大火烧开后加盐调味，转小火慢炖2到3小时。炖好之后要忍住，别偷吃。牛肉在汤锅中浸泡4到8小时更入味。最后切片，一道完美